怎么这么冷啊？谁把空调打开的？啊！谁让你们把空调打开的？我不是跟你们说过吗？没有42度不允许开空调。今天才多少度啊？才39度，开什么空调啊？关了。经理，我今天出去跑业务实在是太热了，我就回来把空调打开了。你这皮糙肉厚的，怕什么热呀？一个臭农村的，是没见过空调是不是？罚款500，还给我嘴犟，每人罚款500，好好给我干活。耶，我这办公室怎么这么热啊？谁给我把空调关了？遥控器呢？哎，遥控器也不见了。助理，赶紧给我进来！经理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空调谁给我关掉的？我遥控器呢？哦，你遥控器被老板拿走了。老板？他拿我遥控器干什么？老板说你马上上他办公室去一趟，他找你有点急事。行了，你出去吧。好。这个老板真是神经病，这么热的天给我把空调也关了。老板，怎么啦？你为什么把我那个空调给关掉？我办公室里面的遥控器你也给我拿走了。这么热的天。对，空调是我关掉的，遥控器也是我拿走的。干什么呀？你不是说这个温度没有达到42度不要开空调吗？怎么了？你也热了？哎呀，那群臭土鳖还过来告状呢？什么还用得着告状吗？我今天来上班的时候，来公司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你在那里训他们，还用别人告状吗？哎呀，老板，他们就一个农村来的臭土鳖，皮糙肉厚的，哪比得上我一个办公室的高管？是不是细皮嫩肉的？我肯定怕热呀。你怎么说话呢你？什么农村人？我告诉你，今天没有农村人的建设，也没有今天城市的繁华，没有农村人种粮食，你们一家人吃什么？我告诉你，你们一家人都得被饿死，你凭什么瞧不起农村人呀？啊，你家往上说3代就没有农村的吗？你现在知道你热了，你知道吗？人家在这里当个业务员有多么的不容易。现在温度是不是39度？外面都有40多度到50度。你说别人在外面跑个业务，辛辛苦苦的，这么热的天回来开个空调怎么了吗？啊，你作为一个管理是不是呀？你怎么知道一回来的就要开空调呢？别人不知道开空调呀？哎呀，老板，我这不是也是为了给你省电吗？什么为我公司省电？我公司会差那一点点电费吗？啊，你说说他们在外面跑业务辛辛苦苦的，他们如果说回来不开个空调，他们有这么舒适的环境，在这凉快，还好好的去跑业务吗？对不对？你说说你才做了几年管理呀，你就飘了，你现在你连你是谁你都不知道了吧？啊！哎呀，老板，你为了那些农村来的，你训我值得吗？是不是？我业务能力多强呀！行了，你给我闭嘴！你凭什么瞧不上他们呀？你都忘记了，你刚开始来的时候也是从一个小小的业务员做起来的，怎么现在当了几年管理你都飘了？你自己谁你都不知道了吧？你还敢说他们？我告诉你啊，我看你这个人呀，从现在开始你去下面做3个月的业务员，去体验体验他们的生活。那我做的管理的，我突然去跑业务，那底下的那些人见了我不笑掉大牙，不还把我打一顿呢？这我不干，打你一顿都活该啊！你说别人在外面跑个业务是不是？回来开个空调你都不乐意了？有你这么当那个经理的吗？你还敢给我犟嘴是不是呀？刚才他们犟一句嘴，你不是要扣他们500吗？你作为一个经理，我告诉你，你犟一嘴我给你扣2000。这不行，老板，你怎么能扣我钱呢？你还给我顶嘴犟嘴是不是呀？我告诉你，从现在开始，你的年终奖被扣了，季度奖也被扣了。好了，我不犟了，我不犟了。行，认错的这个态度还算是可以啊。从现在开始呢，这个年终奖跟季度奖我就不扣你的了，这2000块钱肯定是要扣的，小惩大戒，知道吗？好，老板，我知道错了。作为一个管理，要懂得换位思考一下，别人这么热的天，是不是在外面跑个业务，回来吹吹空调，那又怎么了吗？啊，你就看不惯别人了？有你这么做经理的吗？好，老板，我错了，我现在就去给他们把空调打开。从现在开始，你这个经理，我看你也不用做了，你呢去下面给我跑3个月的业务，去体验体验他们的生活，给他们换位思考一下。老板，你像我做管理做的这么好，你突然让我去跑业务，我不服气，也没有人会支持你的。什么？你还不服气啊？不服气可以啊，我告诉你，你如果说不服气的话，那你就可以不要做了。然后呢，今天一会儿回去了，就把辞职报告给我递上来。还你没有人支持我，你还不服气？我今天就让你心服口服。屏幕前的家人们，你们觉得像这种嚣张跋扈、爱欺负员工的管理应该被开除吗？请在评论区发表你们宝贵的建议，谢谢大家了。我看谁敢发表，我打断你的腿。